了解完这款设备，你就会发现你的工程如此简单。这款车将铲车与挖掘机完美的融合到了一起，继承了它们的优越性能，而且还别出心裁，可搭配这种多功能6合一铲斗，推铲夹及挂平，而且还可以当叉车货叉使用。后方搭配75升挖机，标准挖深是一个4米，可选配挖机伸缩臂功能，增加挖深至5.5米，完美的解决了小型挖机挖深不够用的弊端。可搭配快换装置、更换、破碎锤、螺旋钻、震动夯等一应数据来使用。